Komm schnell.郭大鹏是一个很坚强的人，没想到你也会因为一时的挫败被击垮，建筑的人班都没有去世。对不起，那是因为我辜负了董事长和你的期望，所以意志才这么消极。现在第一回合，以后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呢，振作一点。那你现在以什么样的身份关心我？同事还是女朋友？有什么不一样吗？如果是同事的关心，那我就谢谢你。如果是女朋友的关心，那就不一样了。你要干嘛？我爱你，我希望能跟你在一起。大鹏是真心的吧？为了爸爸。从这一刻起，我的生命里只有周家和你，我发誓。什么都不用说，用行动证明给我看。我会让你知道我的决心。今晚别闹。